祝福你哦。了体谅，你的生活再也不会有惆怅。当你明白了这道理，你心情将会更开朗。尊敬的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草根菩提。台湾过去是农业社会，大家的生活普遍拢真辛苦。我今天的主角廖和玉师姐也是同样，她是家里最大的女儿，自小孩妈妈对她的要求较高，不但要负责看家里，大孩出外做工作，赚的钱也要拿回来家。后来妈妈替她安排一个她不喜欢的婚姻，结婚了后生活也没什么顺利，身体也出问题，让她对人生感觉很惋叹。面对这样的状况，师姐敢有法度找到伊的快乐呢？那个芦花、酒精、盐、啊起泡剂，咱厝子的拢教人做这個，做这环环保。嗯，这是洗清洁。好，足清气，啊，佫拢免倒遐讲，拖袂清气。大家用着，大家都讲好。伊是何玉师姐，五年前伫查某囝的鼓励来到环保站做志工。阮查某囝讲我住厝无聊，叫我迄落来做环保啊。咱嘛知影讲，吼，咱应用嘛，遐应用，啊，咱不如出来做寡有意义的工课。虽然咱踮要去地共斗三工，咱嘛唔知啊，吓啊，即摆有这个环保站无？吼，啊，我讲上好的机会啊。好的，咱对这绿茶也无啥物概念啊，啊啥物分 PE 啦、PP 啦、啊合成啊、啊 PVC 遐啦，啊因为起头对遐也无毋捌啊，啊滴粉有起头滴粉有较困难啊。工作唔做，要讲话要做，一定拢爱改做才足好个吼。啊起头安尼，暗时啊一礼拜暗时啊咧困来，啊搁做啊咧 PE、PP。惊人个，食伊干起做滴水。啊，阮前一阵做啥，迄个阮就拢加咖啡、加罐子啊。啊，你干哈你找尔？说讲，哦，咱这啦，要来，伊就开店足厉害。
来，我们先去上夜咖啡。何玉师姐讲，伊来做环保无甲一年，都发现家己得到子宫颈癌。一个人三十几公斤，你也敢信？啊，面啊黄皮皮啊，你讲的安尼，一块碗只块安尼要胖了，都胖袂赢。啊，要去到化妆师的边安尼试试，真拢无几力啦，因为就拢袂食。哎，虾水煮落水扑鬼呢，爱较紧去甲伊煮退虾呢。我看人个电疗、化疗，看人个面啊黄皮皮，啊，拢坐轮椅，着爱人塞，吼，啊，头毛落了了，吼，我着我起头，我讲昨天我正是好，吼，我看人安尼一点仔尊严都无啊，所以阵我甲伊火，我无爱伊，伊着是安尼啊，啊，伊着讲叫我吼服膏症啊。伫做治疗的迄段时间，伊无法度继续出来付出，环保站的师兄师姐可以真侪关怀。去到遐，你有感觉大家会互相关心啊？大家拢会互相关心啊，会问遐。你若讲你若两工啊无去啊啥，大家拢会讲哎啊，啥物事做较会吼，较会无来啊？啊是有啥物代志你无用，还是安怎啊？是毋是咱若听了这话，你有感觉讲像个吼，大家有够贴心的。啊，所以我就甲伊讲，虽然吼，咱遐大家是师兄师姐。不过有当时啊，你迄落，我是感觉讲，真正比家己的迄落搁较亲。前打入来安尼，就感觉吼，有一角你若一工无来，敢若一个心肝痒痒，敢若咱若无来环保站，就敢若像个怪怪，敢若像个欠啥货，还是像个损失啥货安尼就对了。我做环保站，敢若像个迄落，像个吸石会吸人安尼啊。叫太太，讲伊顶头啊，我在讲我会使落落时间啊。平常时出来在上租房。诶，大部分，阮大汉新妇伊拢大概八点七点外啊住。阮大汉的伊迄个因大姐，啊细汉的伊某做点班队吼，做点班我。苏姐二十一岁，甲先生结婚，生两个后生一个查某囝。啊，不过结婚了后，伊发现先生真爱跋筊，安怎口腔嘛唔听。本来想要离婚，但是身躯边的人劝伊爱为囡仔设想，伊才吞忍落来。啊，虽然还袂满月，还着踮冤冤家，迄个囡仔，差不多六个月，我伫遮骑脚踏车转到阮家呢。你啊看伊阵偌伤心倒啊，骑倒来算要甲伊离婚嘛。啊，即摆倒来生一个苦囥啊，讲啊你离婚啊，囡仔要安怎？安尼啦吼，啊着叫因遮舅啊，因母舅送去讲安尼。啊，尾啊，你讲的，着遐侪人出面在讲的，实在有哪毋甘啊。我会放的，了，就是遮的阿嬷。哎，伊吼从足听我啊，伊迄阵到八十几岁啊，啊，伊讲。伊就讲叫我袂使走啊，讲我走伊就会死啊。啊，其实别物咱袂去甲伊了，毋知哪特别对，阮阿嬷放袂落。那个打二道就将车擦掉。
哦，不是你二下，你还有当时啊，你手寸无力无？你啊，敢那像诶，像杜姑啦，你细心啦，手寸无力。哎，你，看你做诶话嘛是拢用啊手寸者啊，啊枕头啊当啊迄个擦棉被啊。会啦，做啥物工作，你若无真足个吼，你手走无力，啊脚甲打个，就挫个。不管是啊，看遐逐个手擦啊，安尼啊擦落沾背起来，较紧迄落油沾落。啊，你敢有过？你敢有发生？我拢安尼去哦，啊沾背起着，会老会煮个。因为爱斗三工照顾家庭，苏姐结婚了后。都继续去工厂做工课，为着赚更加侪钱，下班更加物件，早顿来继续做，一工做十几点钟。只是这辛苦赚来钱，拢摕去替先生行债务。对啊，我着拢做啥糕饼加工个尔，人也八点上班，咱着看七点五啊，着吼，透早爬起来煮饭食食，啊，下大饭吼。啊，着，咱着款款个着去做。啊，人中昼时啊，停一点钟，咱饭食食，咱停半点钟尔。啊，暗时啊，咱着搁有哪搁加做正半点钟啊，正点钟啊。啊，呾走去买菜，迄拄仔伫迄落菜市啊，离无偌远。啊，去买菜买买，啊，咱毋是安尼尔，倒来煮煮嘞，较紧搁载一载工课，倒来食饭饱，搁开始毋搁坐搁做，安尼啊。我做两点钟，做到十一二点。讲你着身躯洗洗，讲头尾十二点。一个月要死五万，恁是要等倒来？着着讲拼到搁再迄落啊！日时去做，暗时啊，搁当爱做。伊是有赚，啊，但是后壁你爱甲还钱，吼、哦。正式讲，伊我足骨力咯。伊有哪伊，但是伊足够换头咯。伊着反正，人讲一当换二四个头家，当来食买个枵早早。伊逐个月钱领，当然有够你，但是到年尾就落了了，咱就爱搁帮伊还遮钱。阮毋免想要食伊赚的就对啊。伊都啊拄着代志都一箍放哦，落落啊，啊都数在里啊，都看你要哦，要抬要留要啥安尼，伊都反正家己做代志，伊我都通去担当就对啊，都拢后壁人去甲伊迄落啊。正式讲的，伊是安尼交谈哦，啊，伊是足体贴。伊着对囡仔要食哪，我随来买。现过十一月顶寒到要害，伊嘛是拢随车起来去买，吼、哦。啊，要用哪，我来倒。啊，伊啊安尼甲你交谈的吼，吼、哦，内底是安尼甲你款甲足好势，吼、哦。倒伊着诶，即步啊，当时啊，咱心就会软啊。啊，阮母啊讲，啊，你好性地，安尼着原谅伊，吼、哦，啊，袂免安怎，哈、啊。啊，毋是交谈一遍啊，两遍啊，无你要到遐气气哦死，对，嗯，会真啊无啊，对啊无啊无啊，到尾啊怎啊？你看咱煞怎啊变怎啊？嘛毋知要安怎气，啊嘛毋知要安怎迄落啊。苏姐十五岁，就离开厝内去食头路，拄开始是替人抱希望啊，逐个月赚的钱一半交妈妈，其他伊家己留落来用。苏姐讲，一开始无想要嫁予先生，啊，毋过妈妈真坚持，所以伊才伫个妈妈的安排，走入去一段婚姻。日子看好啊，当时要订婚，饼人也做啊吼，啊，我着开始无爱，开始着火啊啦。我讲我无爱啊，伊讲无爱好啊，你有钱你去共迄落啊，去共西门风啊，高甲头的钱去共陪陪的，哦，遐算算也袂少，我靠，遐侪钱啊，安尼啦吼。啊，阮母啊，买了，叫足济，阮遐迄落啦，嫂啊啦、婶啊，甲我讲啦，讲我大汉祖囝啦，我袂使退婚啦，退婚以后，才小弟小妹，逐个歹做亲啦，安尼啦。我讲好啊，我买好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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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接接个啊，吼、哦。我迄阵足心疼，好啊，死我一个倒，毋茫害种人。阿母，袂紧只啊。哈哈哈！嘿啊！啊，女啊女。嘿哦，我真袂紧张。我可袂紧张。啊，你叫你掠乖起来，我无爱掠。
这个啊，就是我睏这面面就爱夹乖啊。自细汉，苏姐妈妈都对伊真严格，后来阁替决定一段无快乐的婚姻，还有一段时间对妈妈真无谅解。但是年纪愈来愈大，接受到复发，伊才把这种心情慢慢放下。即马只要有时间，都会定定回来看妈妈。你的插头都插落呀，还是唔插落呀？对哇，啊是安怎较会无电吼？好，都爱插这样啦。插两只机啊？啊，插多一只吧。两只拢插啦。啊，插头一大堆，好过。你吧，姐姐。行的是底迄落呀？我唔知啦，啊，我做水利。啊你试着有啊，较会无啦？你即粒试落，轻轻啊试落，水就走出来，吼？对啊，啊，我较试试无。即简单，你着插头插落去，吼，啊，试即粒着水走出来，啊，即粒卖甲变，即粒你啊变过即边青，伊着试无啊？过那试嘛袂走出来。对啊。吓啦，安尼。啊，我着较试试无，我怎？哎呦！啊，不怪你，甲你讲，你也是甲你讲，你也讲心里话。你我甲母，你讲来，你讲我就是心里话。嗯。不要去点跑的，你很安逸的。你较早他唱啥，人要听，伊无要听少年啊嘞。啊，伊哩做工会的，人讲四年外面做啦，伊做落，伊都拢袂用像人的毛衣衫。不怪人要听伊，伊一个人拢做两个人工会啊。伊都拿起来哈。我伫杀了七只啦，啊，伊就起来煮饭，姊妹啊，大家食，内面人大家食，啊，因姐姐因就去读册啦，安尼啦，啊，回来有时啊，若回来，伊就去煮饭啦。我的囡仔无通我佚佗，人即个带囡仔，大家拢回来拢在佚佗。你一波诶，啊，我的囡仔，大家查甫查某吼，我不管啦，不管查甫爱查某啦，回来你。有早伊伫要去读书，我就甲转去啊。讲你若转来吼，你着爱来对大汉煮菜，安尼。啊，若无转来吼，我，你安那？差不多过起着甲崩呢，我也无伫管呢。我又要来咧工作粗茶。我若无花时，你就无时。你爱杂杂工。无花时，你甲。我拢安尼学咧，我拢叫迄囡仔若搞怪，我拢叫泡面汤啊煮。就一面窗啊，拢甲抓出来。啊，这个大汉，互你修理着。会较讲。安怎讲？讲啊，都吹啊，杂杂哦。迄我用过杂。火吹啊？不是火吹啦，我站咧迄茶只只长吼，得行走来，夹起就讲。迄讲得足平，迄讲得容易个。啊，你若感觉讲落去，啊，都气着你起安。啊，过去会想啦，会想讲安怎安尼甲无看安尼。我伫厝里七岁就爱囡仔煮饭啊安尼。啊，早是三点就起甲阮老爸兄弟，迄饭卡就洗哦，清气哦。你袂使有迄饭食完哪会？老饭食哦，你有若是就好不干，甲阮老爸不干。伊属于这组团落来。我讲我做人上艰苦的，啊囡仔有那是人看上对着即落爸啊母啊，有那艰苦。无啊，安那讲，啊都，安都一条钱尔。哎，你讲要产红，要喝偌济，拄偌济啊？啊，山坪红的，吓啦。嘿啦，就是啊。哎，兄弟啊，分分的吼，只红无偌济，阮家己就搁喝。我早做囡仔对喏，你敢知影？迄落一个便当，啊，毋是讲人个拢带迄落呢？迄番薯无，也是番薯签吼，啊，米拢安尼一粒仔尔呢？啊，也伫顶悬无？啊，当安尼悄悄的无？吼？啊，你若讲要食白饭，迄阵无足少的无？哦，较早呐，嘿啊，较早对喏，食歹啦，搁后尾做倒。对，阮两个阿妈无，实在足可怜个。
人阮厝边仔在动，你去哪？无像安尼啦，嘿啦，拢无出庄会，无许当来食饭。当来要像你讲咩餐饭啦，啊，健身。啊，你后来你又带因讲，歹势，互恁遐遐尼。啊，伊都要反省，我伊都无，伊嘛去好惹人生。安尼算阮歹运啊。恁这个大汉做囝的婚姻啊，是你来安排啊？啊，人阮这个囝靠伊。伊要变一回，一个二回，这二一回，啊，伊也二一回啦。我二回啊，迄阵。搁二回哦。我讲啊，人迄大家拢记得了，啊，就我，啊，我去里上班，啊，搁无人去买，安尼啦。啊，我才怎啊甲注意的啦？我甲注意的，注意到迄个吼，我那惨甲落魄个。安怎讲？是安怎惨？这个有哪无啥政治啦，唔知影某囝会轻重啦，阿三，啊个囡仔个也无好，住厝啊艰苦，过去也艰苦。后悔喏，该无后悔啊，怪我还阁三个袂记。我讲恁三个目睭闭较紧哩，恁大姐我甲嫁迄摆，吼，恁两三个恁着家目睭闭较紧哩。恁三个我唔甲恁拍算。老师，我想讲，我是爱放恁伊啊，啊，若无伊安尼，后壁咱后壁路一定。一定记载袂掉的，吼、哦！啊，因为咱有迄个底，咱就算讲，就较有迄个勇气。面对困难需要勇气。对，嗯，啊，就想讲较早你若准无安尼磨过、艰苦过，你碰到困难，你会记载袂掉。看较会开啦，心较袂像遐雨遐白条的。过去事咱也无爱，拢袂搁像迄个想遐歹遐啦。哦，啊无好个，咱就尽量莫搁再请客去家己遐咧烦家己啦，对毋对？啊，就尽量讲向好个方面去想。啊，即摆咱也着尽量想讲哦，啊要安怎来娱乐啊，来增加好个福德啊。安尼较袂生孤神啦，无啦，你遮也无滴落，一定孤神，一定足济。苏姐讲，好佳哉，自细汉到大汉，辛苦的生活，互伊真济磨练，个性坚强的一面，帮助伊度过真济考验。较早遐怨叹的代志，即马已经拢放下，人生的艰酸苦涩，伊嘛拢感受过啊，即马。总算是苦尽甘来啊！草根菩提，真感恩大家今仔日收看，我们下次见。